深空 F 多了心眼和手段，姐妹咋回事？鱼塘炸了？我已经把他的黑卡停了，我把他家的盐和糖互换了，这周他必遭报应。我故意没告诉他今天是作业截止日，我放了鬼图吓他，今晚他别想休息。秦彻，你把我的黑卡停了？所以我小梨花是缺钱了吗？吃饭了吗？我做了你想吃的糖醋排骨，马上给你送过去。这道菜盐和糖换不换味道都一样。你听时说了什么？宝宝小姐，我找大师算过了，我们俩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我相信科学。妹妹是不是又忘记写作业了？没事，我已经帮你写完了。变脸别太快。什么意思？妹妹是想周末和我一起看电影表演吗？大大，我朋友圈照片你没看吗？今晚穿这个来找我。马上。